立冬之后呢，防咳嗽，少让孩子呢做这3件事儿。秋冬呢是孩子们的咳嗽季，再加上现在支原体感染非常广泛啊，孩子们的健康呢让很多家长担心。咱们家长呢要想自家宝宝不被咳嗽缠上呢，下面这些预防工作呢一定要做好。首先呢，吃上面一定要讲究。第一，少吃寒凉食物。冬天气温低，宝宝呢吃一些寒凉食物会加重体内的寒气，造成咳嗽的祸因。咱们家长呢一定要多加控制。第二呢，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有些宝宝呢看着年龄小，一天下来呢这个酸甜咸了能轮着吃好几杯，这样呢会加重胃肠的负担，助湿呢生热，引发咳嗽。第三呢，少吃油腻甜腻的食物呢，像薯片啊、炸鸡呀，还有一些食物含有高热量，比如糖啊，虽然口感好，但是呢内含的高热量呢会加重宝宝的咳嗽。另外呢，巧克力啊、奶糖啊等等这些食物呢也应该少吃。冬天咳嗽不可怕，父母呢帮宝宝及时做好预防，保护好宝宝的脾肺，争取整个冬天呢都不咳嗽。